们家现在那个，我昨天才翻到一个2022年过期的一个日本很贵的饼干，我就说这过期2年了哎，这不行啊。然后我跟你讲，我妈说你把冰回去，我之后吃。OK， 然后我们是3个麻瓜，我小 B， 今天我们要进的是妈妈的荒谬事迹大调查。那我们上次呢有调查过爸爸的荒谬事迹，这次就来调查妈妈的啦。这次呢一样在 IG 请大家投稿，然后根据投稿内容呢选出了很荒谬的妈妈。那我们就立刻开始看这些荒谬，多荒谬！来 go start。我觉得你们2个应该有很多想分享的事情。好荒谬！水瓶座的妈妈有多荒谬？好了，那进入到我们的第一个帮倒忙事迹。小时候眼睛因为吃药过敏肿起来，妈妈竟然拿面苏利达姆给我涂，整个爆泪，就是很凉的那一种啊。他可能以为是被蚊子咬。这妈妈很多那种奇怪的药品，可能我们家就有一个万用品，有点像那种澳洲的木瓜霜，然后就会妈妈一个蓝色的，我不知道大家家里有没有。然后以前我们就无论瘦什么干，妈妈都是怎样都叫我们啊。有。来下一个，有一次因为下雨，运动服还没干，妈妈就把衣服放在烤炉上，结果烧焦，只好穿着半湿半烧焦的运动服去学校。这是他爸爸的童年故事。因为我知道的是，我们现在这个年代比较大的那种暖炉，就有很多格子的那个，很多人会可能在上面烘衣服，可是就不会烧起来了。妈妈同事啊，他们家是那个妈妈会把内衣放在电锅上，对，因为电锅在蒸的时候会有热气，他就把内衣就都放在电锅上一起把它烘干。疯狂的智慧，太厉害了！好，下一个，我手表进水，妈妈拿吹风机吹手表，干是干了，但是过热坏掉了。都是帮倒忙，都是帮倒忙，因为妈妈可能就会比较热心，想要帮忙你用什么东西，对，然后结果对，就变这样了。好，然后想省钱，帮我剪了一下刘海，结果剪得太短了，像被狗咬过，被老师和同学笑了1个星期。你投稿的？我小时候都是妈妈剪的，每一个刘海都是来请上照片，都像被狗啃哎，真的是狗。可是我跟你讲还好，因为我小时候长得很可爱，所以就算我剪的狗啃的头发，就还是蛮可爱。所以下一个，喂牛奶的时候，奶瓶插到我耳朵里，这样会耳朵会进水吧？进奶，小，然后有没有留白白的？下一个，妈妈会惦记着我喜欢的明星，帮忙在网络买周边商品，但到货才发现买错团了。可是好很贴心啊！我妈妈也会帮我去买，因为我就喜欢山下智久，然后他们去日本卖杂志的地方，然后自己去看，然后帮我买，都买对了。帮倒忙事迹就到这边啦，那下一个进入的是日常健忘事迹。这个太常见都会吧。第一个，烧水忘记关火，弄到整房子都是烟。我妈妈犯过2次，我妈妈也很多次，也很多次就是忘了在烧水啊，然后去洗澡之类的。然后妈，你知道吗？水装满要烧水，对不对？结果呢，忘记要怎样？去看的时候，关火后水全没了。哇，烧了呀！有烧到一整个下午，然后那个水全没了，全没了。下一个，出门买菜，钥匙放在家，花了600元请锁匠开锁。有一次啊，不止一次，换掉好多次锁，就是可能去上班，然后就是没带钥匙啊。对，然后我们可能还在学校之类的吧。下一个，洗完米把饭放进电锅，结果没按开关，全家饿死。举手。这个其实妈妈也蛮多次的，你们没有吗？我们家非常常用电锅，可是就是很快就可以有应变方法，就是例如说饭没煮，那就赶快下面呢。我们随车，那现在按下去要再等40分钟，然后菜都凉了。那下一个是忘了1个星期前在电锅泡了鸭肾，整个厨房臭掉都找不到原因。1个礼拜，那代表他们家不常开火，那个电锅里耶。电锅不是每天都会用吗？可是我跟你讲。瓜妈超长，冰箱里一堆过期食物啊！是去年的，怎样？所以他知道过期，他知道，可他算了，就放在冰箱。不是那种，就是突然发现不是有意识的。我觉得今天是瓜妈批斗大会。好，来下一个，妈妈给我衣服的时候忘记把衣夹子拿下来，我就这样出门了，好尴尬。不是，这也是他自己很瞎，他自己穿衣服也让你自己穿衣服，不先看一下衣夹子在不在？怪妈妈嘞！对，你哪一条圆圈你不会看一下吗？然后再来是不会用导航，又忘记路怎么走，结果越走越远。你妈妈会用导航吗？我跟你说，我妈不会，可是她方向感超好，所以她完全没有问题。你只要带她走一次，她下一次一定记得。
好，下一个带了女儿的上衣、裤子没带内裤，带了保温瓶、奶粉没带奶瓶。这个感觉是新手妈妈会发生的事情。其实那个时候是很需要体谅这些妈妈的。没错，我觉得都是如果是第一次当妈妈，其实那个时候压力应该是非常大。就我妈说啦，所以我觉得大家要多体谅这时候新手妈妈。下一个小孩傻眼事迹，第一个把我和哥哥不爱吃的东西寄反。哦，不会，不太会，其实不太因为你会。们两个没有很挑食吧？记反都是你爸爸。没有，我爸爸是根本自己不记得啊。下一个，我妈妈骑车载我出门，我刚抬起一只脚跨过去，妈妈就骑走。这个啊，也是不是也有？其实有一些对，很可怕哎，你很容易就这样子往后倒了。我看到比较多是根本还没上车，妈妈就骑走了啦。下一个，小时候妈妈带我跟哥哥一起坐捷运，结果下车的时候直接牵起隔壁的另一对小兄妹，我跟哥哥只能在后面一直追。这个倒是有可能发生。如果在滑手机，为什么没有仔细看的话，会。是重点是另外一对小兄妹的爸妈呢？对啊。还有我8岁的时候，妈妈带我去玩羽毛球，当时妈妈没注意到我在后面，羽球拍直接打到我的脸。我总觉得这是你以后变妈妈会做的事，就是比较会对吧？就是我们来打羽球吧，然后超认真这样，然后就下一秒就小孩打到小孩。下一个，妈妈对着养了仓鼠的笼子喊我的名字，而且还没有意识到叫错。我觉得这个很常吧，其实这个蛮就是像我对着鸭比，我也会说太常做好多次哎。家里如果有3、4个小孩，爸妈其实都很容易叫错。那小孩傻眼事情都到这里啦。OK， 下一个食物安全问题，让我吃过期1个月发霉的泡芙。我跟你讲，不会死啊。你们家也是的。我以前过期我就不吃，但他每次问我说过期可以吃啊，他们家都早我跟你吃啊。说啊，那过期那个写那个时间就吓你的而已啊，不要像这个发霉，看一下，确定一下，咬一下，没有软掉，可以吃。不可能你4月30号一过期5月1号整个坏掉。对。下一个，食物只要放冰箱就没有保存期限这回事。对啊，没错啊。我们家现在那个，我昨天才翻到一个2022年过期的一个日本很贵的饼干，我就说这过期2年了哎，这个不行啊。然后我跟你讲，我妈妈说你把冰回去，我之后吃。我表妹也是，我妈就上次就请她吃个哈根达斯，就她就下一秒就在群组拍。那个又过期，然后我妈妈就也跟她说，叫她拿回来我自己吃，因为有点恼羞成怒，你知道吗？来下一个，煮蛋花汤把盐看成糖，快甜死。还有煮粥时把洗衣粉当成盐丢进菜里面。是怎么会洗衣粉跟盐放附近呢？我洗衣粉外面会写立出1匙0。对啊，熊宝贝，他以为1匙0就是1匙你加上去这个菜里面1匙就0啊，对。还有妈妈煮了咖喱饭，爸爸在吃的时候发现咖喱里面有一坨卫生纸，到现在还不知道是从哪来的。为什么会有卫生纸？头发我还可以理解。食物安全问题就在这里啦。那进入香老妈。第一个，我跟妈妈要去找爸爸的车，但妈妈带着我上别人的车。这2个很像的车啊。再来是小时候出门逛街，大概1小时后发现弟弟没穿裤子，因为内裤是4角的。然后再来是前一天玩 Candy Crush 忘了调回原本的时间，结果半夜3点叫我起床上学，背书包出门才发现才3点。什么叫做忘了调回原本时间啊？我没有玩过 Candy Crush， 可是它有可能是要体力或者什么。对，就是通常要好专业哦。体力的游戏你可以调时区。下一个，穿1脚室内拖1脚室外拖去逛夜市，自己还没发现，真的蛮强的哎，强到妈我们哦，这妈妈都是怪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个进入的是妈妈的时间总是过得比时钟快。为了叫小孩起床乱说时间，像是快8点了要迟到了，结果明明才7点。是每个妈妈都会，对不对？我看到有一个留言真的超好笑，他就说妈妈对于时间的概念就是只要有进位就是无条件设置，例如说10点01分就是11点，11点吗？我妈就是这样，因为她都会问我隔天什么时候要出门，然后我可能说我11点半要出门，然后我妈妈就会在可能10点20的时候就会说11点了，而且每一次从小到大，就都是这样，所以害我现在听到这句我已经完全没有危机意识，我就觉得是哦。小时候那个上学啊，然后妹妹已经就是练就一身，就是妈妈说，已经那个几点了，然后骗人，对，说骗人，到底真的几点了？
还有像吃饭也是，他就说什么啊，妈妈已经快煮好了，要来吃饭喽。每次都骗人这个我们这一家有一集就在探讨这件事情。进入到下一个，东西很爱乱放。不是钱包找不到呢，就是眼睛找不到，不然就是把手机遥控器手表放到冰箱里。这个太扯了啦！真的是有蛮多人讲说什么哦，妈妈把手机放在冰箱。可是我完全可以理解，可能打开冰箱这好像是一个心理学，就是你跨过一个地区，你其实那个过门效应啊，对，过门效应。知道啊，我有看书啊。你好厉害，对，就是那个东西，我忘记名字了。过一个地方，你的记忆有点会被就是重整的感觉。可是其实我以为通常都是小孩子不见东西要找妈妈，然后妈妈都会知道在哪里。这个情况是比较多。这个也有很多人。没有，我觉得阿姨比较特别一点。对，因为我们家也是啊，只要不知道在哪里的东西，妈妈一定会知道，而且无论是我的弟弟的爸爸的，不可能没有遇过这种吗？哎，不是，我也只有一个。好，那我们进入到下一个，爱丢东西，爱什么东西都丢，结果有一次把我国小得到的所有奖牌都丢了。自己刚投稿的。对。我国小超级多奖牌的，田径队超多奖牌的。然后后来上国中的时候，妈妈因为后车厢，因为妈妈跟你讲。妈妈这个人整理东西怎样？她不会看里面是什么，就会觉得好丢，哎，这个是什么不知道，丢不知道丢。然后有一次就是把车子后车厢里面我所有的奖牌全部都丢掉，然后结果跟你讲，大爸比我气，因为你有哭哎，没哭啦，我完全没哭啦，完全没有，我根本超去丢掉了，我就只有这样觉得而已。来，那我们进入到下一个纯粹荒谬类。像是乱用流行用语，以为是在 Hello 是打招呼的意思，结果在水族馆吃着鱼大声说是在 Hello， 我超尴尬，好好笑哦！我们以前有做过那个啊，有长辈的那个乱用流行用语，对。我妈妈是到现在改过来是，她都会，你们猜猜看什么是部落？部落，我妈妈没讲过，她都会把群主讲成部落，小屁孩、屁小孩。然后他每次都要 Google 一些店家，他就说我要去肉搜那个店家。下一个拿洗菜水洗脚，可是我觉得这还好啊，这算是可以吧？生活小妙招，这很好啊。在房间为了要我帮忙关他房间的灯，还打电话给我。这个会有一口，有啊，就是躺在沙发上，然后呢那个遥控器只是在这里的位置，他只需要这样就拿到了，然后就说就是姐，然后我们家楼中楼，我就会跑下来说干嘛？帮我拿过去，我现在躺得很好。你还一直叫从楼上下来？有啊，我每天都会听到妈妈叫姐姐说：“姐啊，帮妈妈关一下灯。”然后还要口气，还要装个可爱。然后下一个故意走到我前面放一个超级无敌臭的屁，妈妈会这样吗？我觉得。小时候拿健达出鸡蛋骗我说那个是他生的，好像他妈妈属鸡啊，这干嘛？不是，这妈妈很幽默啊，这很好。可是很多妈妈喜欢这样骗，就会说你都是从垃圾堆捡来的，从石头蹦出来。对，就是感觉闹小孩很好玩。然后再下一个，为了减法去恒春路程花了1.5个小时。我要讲，你赶快说，因为瓜妈她要买定期票。他就说我要去买早餐吃饭团，然后呢就从板桥这底站搭到那个后山皮，就搭了30分钟的车去买个饭团，然后再回家吃，而且连续3天还是4天，连续3天。然后某一天我还在，就是那好像是连续2天去你们家，然后就看到那个饭团啊，来要不要吃饭团？然后阿姨从后山皮买回来的，我就觉得阿姨好像连续2天听到一样的话，然后就他还在旁边说已经4天了。有一阵子是迷上我们家附近的那个警卫。我们家超麻烦，去那边就是还要换公车，那阿姨也是连续去买，然后还说啊，奶奶我要不要拿去你们家？对，好漂亮，你们家里好。可是我跟你说，因为阿姨家很快乐，所以 OK。对啊，好，那最后一个呢，进入到我们的温馨。有温馨照。第一个有一种冷是妈妈觉得冷，我刚运动完，妈妈一直觉得会冷，叫我把外套穿上，但当下我很热。确实，很多人投稿说妈妈会一直觉得我很冷。不会我妈妈跟阿嬷是非常感冒麻烦是谁？是她，我要照顾你，所以我要根除这个源头。大爬，就每次都是我在念妈妈说妈妈你怎么穿那么少？对，都是我们在念妈妈说妈妈穿那么少，会冷多穿一件。下一个，当
当我跟妈妈说我喜欢吃一样东西的时候，这星期的晚餐都一样了。哦，好温馨妈妈哦，很温馨哎，因为像我一直跟妈妈想这意大利面，妈妈完全不煮啊。我也会一直跟我妈点餐，因为我有时候会在网上看一些东西，我就会贴给我妈说你会不会弄这个，然后我妈每次都说会，一定可以，然后隔天或是再隔一天就会变出来。像最近我们不是吃的比较瘦嘛，然后就弄那个，他就真的不要怪妈妈都煮一样，每天要想要煮什么很辛苦要点餐。啊，我点餐妈妈也变不出来，然后说她不会啊，然后你们就去煮了。耶！下一个，跟我妈去吃火锅，明明知道我不吃葱，把葱藏在我的乌龙面下面。我妈不敢对我做这件事情，我终究还是挑食，可是真的要我吃，我还是吃得下去，因为爸爸从小就是那样虐待我。那下一个是说，小时候不敢吃辣，于是妈妈就在煮的每道料理都加辣，训练我的吃辣能力。可是这样我觉得很有用，因为辣好像真的可以训练出来。Jackie 也是被我们训练到现在还蛮对，跟我们周遭朋友都会被训练到会吃辣。后面有一次去外面吃餐厅，然后呢吃辣，你知道怎样吗？他点太辣，他都送医院，对，叫救护车，超扯，呼吸不过来。好想去，还要8点打个期间，真的假的？对啊，自从那一次马后来不太敢吃辣。好，那我们进入到最后一个。他说，6岁坐汽车，一只大蟑螂飞到我妈妈肩膀上，妈妈直接用手机打飞蟑螂，嘴巴还喊着我的小名说别怕。这一点我突然觉得妈妈厉害了。对，妈妈完全压根一丢都不怕蟑螂，就只有尊敬这一点。可是阿姨是真的不怕，这完全还是为了你，不是完全不怕。没有，可是大蜘蛛是为了我们。他其实很怕大蜘蛛，但是如果大蜘蛛出现的话，妈妈会就是妈妈还是有打。对，我妈妈也是。然后像死老鼠出现的时候，也是我妈妈去处理，可是她觉得非常可怕。可是就是好伟大，妈妈。对，确实，妈妈也是。我们之前在新店山上，什么虫都有。妈妈很伟大，很伟大，很伟大，很伟大。因为人家说子欲养而亲不待，所以说不要变成那样子的话，就是要珍惜跟妈妈相处的每一个时光 ，cherish， 真的 cherish。那在这边就是母亲节也要到了嘛，我们也要祝全天下的妈妈们母亲节快乐。那虽然有一些就是比较荒谬的事情，但是毕竟就是还有些是为了我们着想嘛。对啊，这一集主要是娱乐成分，讲出来给大家笑笑，就是大家共鸣一下。我们荒谬妈妈还蛮多的，可是大家妈妈都很可爱，也是为了小孩好的。是的。那大家还有什么想要分享自己妈妈的荒谬事迹吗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希望麻烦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